哦，哇，that's it. Bingo. Hi，我叫 Alex，我是美食讲技师。今天在我旁边的是硕君，硕君，不好意思。好，欢迎你今天为什么来？因为我的腰一直都有一些毛病，然后我后天就要去考试，要久坐很长时间，我需要调整一下自己，这样考试的时候可能考的这个舒服一点，状态好一些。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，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讲解。准备好了吗？ Yeah，好，来吧。呼气，特别好，不错。吸气，呼气。Very good。吸气，呼气。呼气。对。哇，不错。吸气，呼气。对。Good。很好。哇 ，double trouble。还有活着吗 ？No， 他死了。你们吃饭吗？In China, it kind of means you're too weak. OK，吸气，呼气。Good，很好。That's their biggest time. 吸气，呼气。对，非常好，不错。现在你准备好给我大爆炸了吗啊，我很准备好了。？OK，come on。你准备来吧。鼻吸，鼻呼。哦，哇，that's it.，bingo。吸气，呼气。吸气。好啊，整集结束了，你现在感觉怎么样I feel very relaxed。我很放松，我觉得。好，非常好。我今天是你第4次来，所以非常好。我谢谢你
今天来这里做我们的讲记，我也祝你高考成功。谢谢你。好，谢谢你。我和说君，我和说君，在凯尔开了康，下次见，再见，拜拜。